谈海外生活，说大千世界，欢迎来到本期人家说。本来呢，我们计划这一期人家说，也就是我们的第二期人家说，是想跟大家介绍一下如何在瑞典求职，尤其是针对在瑞典读书的一些学子们，海外学子们，还有一些在国内工作的，然后想哎，我怎么样才能到瑞典来找工作。我们本来是要按照这个路线来说的，但是呢，在上个周五非常不幸的在斯德哥尔摩，也就是瑞典的首都，发生了一个暴力事件，一个非常恐怖的事件。上周五4月7号下午是一个天气非常好的一个下午，阳光明媚。按照平时瑞典人的习惯呢，这个时候啊，他们会早早的下班到步行街或者是到有太阳的地方去晒太阳。那突然呢，一辆被劫持的卡车以80迈以上的速度冲向了斯德哥尔摩最市中心的王后大道步行街，最终导致3人当场死亡，10几人受伤。那还有一名伤者呢，是非常不幸的在医院失去了生命。那么死亡人数至少现在到现在为止至少是4人。那么在伤者当中呢，还有小孩。那么我们不经意的就会想到说，哎，这个事情发生在天国一般的瑞典。因为我们一般说瑞典是什么样的一个国度啊，宁静安详，非常的幸福啊，各方面的这个幸福指数非常高的这么一个国家，能发生这样一个令人发指的事情。我记得我刚来瑞典的时候，有瑞典朋友跟我推荐了一个小电影啊，不能说小电影吧，应该说是一个低成本制作的一个电影，叫做 Cops。 Cops 是什么呢？就是警察。那这个警察是他们的这个，它是一个喜剧片。讲的是什么故事呢？就是在一个小镇上，因为实在是没有什么恶意案件，没有什么坏人，然后这些警察局里的人啊，这些警察们整天无所事事，咱不能说无所事事吧，就是他们给自己找事儿干，但实在是治安情况太好了，所以他们每天就能干一些什么呀，比如说谁家的狗丢了，哎，他去牵一下，哎，谁家的牛跑到广场上面去了，哎，他就警察就过去把牛牵到这个警署，一般就是干这种事儿。那后来这个中央警署就说，哎，你这个地方既然犯罪率这么低啊，那我就应该把你这个地方取消嘛，取消然后节省政府开支。这警察一听，要你要把我们这个取消啊，然后为了保住自己的工作岗位，他们开始自己制造一些案件啊，比如在树林里面谎称说什么人绑架了，哎，他们去出警去，然后形成了一幕一幕非常搞笑的这么一个剧情。那最终呢，这个警署虽然也是被取缔了，但是我们想通过这个电影说什么呢，就是那个时候的瑞典应该说可以达到一种夜不闭户路不拾遗的这样一个国度。过去也有人做过社会调查说，哎，如果在瑞典或者丹麦您把这个钱包丢了，找回的概率是多少啊？是100%。可见那个时候瑞典的这个治安是多么的让人放心。所以说和这么好良好的一个治安，然后相对比发生了这么惨烈的这么一个暴力事件，所以让人觉得很发指。也非常讽刺的是啊，我认识一个朋友，这个朋友是一个瑞典人，一个瑞典大汉，2米多高，他就是这个 Cops 那个电影拍摄的地点的那个地方的人，那个地方是那个 Karlstad 那么一个地方。那么他呢，他家里面正好从父亲母亲到哥哥姐姐全都是警察，那他自己虽然不是警察，他是这个做安保工作的，然后他就跟我提啊，说因为他现在在哥德堡啊，身在哥德堡，平时负责哥德堡比如足球比赛或者是这个 Nordstan 购物中心等等这些地方的安保，然后他就跟我讲说，在 Nordstan 里边几乎每天晚上都有持械斗殴现象。然后这些人是从哪儿来的呢？他没好意思说太清楚，但是他说是北非地区。那我们知道北非那可能有北非、西亚，然后一般来讲是中东地区或者阿拉伯地区。那无独有偶，在这个前一阵子美国这个大嘴川普说这个瑞典啊，你们看看瑞典上周五发生了什么，结果过了几天之后，瑞典就在斯德哥尔摩发生了这个有暴徒烧汽车然后打警察的这个案例。我这个朋友恰好给我看他的手机，因为他哥哥当时就在斯德哥尔摩执勤，全副武装，身穿防爆装置，然后出现在斯德哥尔摩的那个 no zone no go zone，
就是不能去的地方，说他说那个地方犯罪频繁，然后毒品交易猖獗，是那样一个地方。然后他给我看的那个视频里边，暴徒拿起这个路障啊，就是这个金属的这个路障，直接砸向警车。这个和我们以往以为的那个祥和平静的瑞典形成了太大的反差了。另外，在大概几个月以前，有一个瑞典有一个警察突然火了。这个警察是一个50多岁的干了一辈子警察的这样一个老人家啊，咱们中国讲的老人，其实他是在瑞典来看是正当壮年。然后他在 Facebook 上面就讲说，我宁愿冒着失业的风险，我也要给你们介绍这些事实。现在我们厄尔布鲁的警力根本就不够用，从每周一到每周五，我们被不停的被各种案件。被各种案件困扰，强奸案、重度强奸案、暴力案件、重度暴力等等等等，警力根本不够用。那么他说，那因为我们知道瑞典是有法案专门要保护犯罪嫌疑人的身份，也就是说，他比如说这个犯罪嫌疑人他到底是瑞典人呢，还是德国人啊，还是中国人啊，还是韩国人，还是这个中东人，我们都不知道，这个是保密的。但这个警察实在是忍不住了，他就说。这些我让我们从周一忙到周五的这些暴力分子，他们叫什么名字呢？穆罕默德·阿里，穆罕默德·阿里，穆罕默德·阿里·克里斯托弗。也就是说，我这一周的案件里面，大部分都是来自中东、北非的这些移民，或者是难民，或者是他们的后代，只有一个是瑞典人，就是叫克里斯托弗的这个人。然后他对瑞典政府乃至整个欧洲政府的这个引入移民、引入难民的这个政策就表示非常的反感。他说：“我宁可冒着失业的风险，我也要跟大家说，把这个事实讲出来。”那么今天我们人家说啊，在这个非常特殊的一个时期，我也想跟您深度解析一下，说瑞典为什么要引入这么多的难民？那难民那是不是真正的这种恐怖袭击的来源？那我们先讲这个后面这个话题啊，我认为啊，首先我们能确定说，不能说所有的不能因为所有的暴力事件都是穆斯林干的，我们就说所有的穆斯林都是恐怖分子。为什么这样讲呢？因为世界上拥有穆斯林人口最多的国家是印度尼西亚，然后整个中东地区、阿拉伯地区，它的这个穆斯林人口仅仅有占了全世界穆斯林人口的20%左右。那除了这个阿拉伯以外的地区，是不是经常发生恐怖袭击呢？那看来不是这样。另外呢，伊斯兰教这个宗教啊，它已经诞生了1000多年，是公元8世纪的时候诞生的。那是不是它自它诞生之后一直是暴力不断、恐怖袭击不断呢？也不是这样的。我们知道，在历史上阿拉伯人的形象是什么？是骑着骆驼、扎着头巾，世界各地去通商、去做贸易的这样一群人，一群商人。那怎么近几十年就变成了恐怖分子呢？不能说因为做这个恐怖袭击的人都是穆斯林，我们就说所有的穆斯林都是恐怖分子。但是我们也要看一下，在欧洲这几起恐怖袭击，它的这个人员到底是由谁来做的？比如说巴黎恐袭，比如说比利时首都布鲁塞尔这个爆炸案，再比如说英国伦敦议会的这个爆炸案，还有这个恐怖袭击，他们呢应该说都是穆斯林。但他们有一些啊，包括今天这个前两天在这个斯德哥尔摩的这个卡车袭击的这个人，他们有一些呢，就是刚刚申请了难民庇护，但是被拒绝的。但是更多的呢，比如说布鲁塞尔这个爆炸案，他其实是一个土生土长的比利时人，他是难民的第二代。那么因为这个第二代移民啊，很多时候在欧洲他无法真正的融入到社会里面。包括从教育到就业等等，他会遇到很多障碍。那么当他遇到障碍的时候，他们会跑到哪里去倾诉呢？清真寺可能就是他们一个非常好的一个交流的一个场所。那么他在这个里边接触到了他们所谓的战友，接触到了他们所谓的真正的教义，然后去做引领他们去做一些恐怖袭击的这个事情。那么在此我们就要问啊，作为欧洲或者作为瑞典，为什么要接受这么多难民？为什么要接受这么多移民？那可能有人会好奇，哎，你为什么要把这个移民和难民放在一起去讲呢？
那这个我想跟大家澄清一个事实，这个点如果讲不清楚的话，很有可能很多人都会有很多误解。比如说有人经常就会说，哎呀，瑞典不应该引入这么多难民嘛，他们从中国从韩国引入更多技术移民多好啊，啊，那让瑞典人的这个平均受教育水平更高多好啊。其实这个事情不能这么理解，我给您讲了下面这个道理，您可能就清楚是为什么了。我们讲瑞典啊，包括德国很多欧洲国家，它是非移民国家。什么叫非移民国家呢？不是说非移民国家我就不允许接受移民，而是说这个国家的构成不是由移民组成的。比如说您到美国去，如果在美国大街上你看到一个人啊，各色各样的这个肤色，你问他说，哎，你是哪里人啊？人家不揍你就不错了，他说我是美国人。为什么？因为这个国家都是由移民来构成的。但是瑞典不一样，瑞典它有非常核心的这个人群种族，它的这个种族是什么？是这个日耳曼人，也可以说是雅利安人种，是非常纯种的这个日耳曼人。那么由他们作为国家的这个人口主体，然后从其他地方吸收的这个难民或者移民，这个是什么怎么样一种感觉呢？就是说，哎，他们立国根本就是非移民国家。我可以举一个例子啊，比如说，我家里边有三个卧室，然后呢，有朋友跟我说，我这个临时到哥德堡来，我能不能到你家去借住一晚啊？哎，我说可以，那你过来住吧，那住几天你就回去了。是这样一种心态。那如果有另外一个朋友说，那你能不能把你的房间就租给我，一直让我住着，然后我给你钱，啊，这个其实就这种移民的心态了。哎，我给你钱，然后我在你这儿发展，我就形成一个长期的这个移民的关系，行不行？那我说不行，因为我的房子我还是想自己住。所以说，在这种非移民国家的人看来，只要是外来人口，哎，他都叫移民。那有的时候细分可以说，哎，这是难民，但是他们一般不会这样去细分。这也是为什么很多中国人抱怨说，明明我们是移民，明明我们不吃你的，不拿你的，不用你的，为什么这个我们还这个待遇可能还不如难民？为什么不如难民？因为瑞典人他就是这样，他觉得弱者才是真正需要帮助的。反正你们都是外来的，那肯定是谁更弱，我更要帮谁呀？就是这样一个底层逻辑。奠定了说，哎，为什么在瑞典移民和难民是等同的啊？基本上是等同的。那么接下来我会花一个很长的篇幅跟大家去聊一下，为什么瑞典政府需要接受这么多的难民。第一个啊，我认为是人口需要。我们知道整个欧洲都是有非常严重的这个老龄化的这个倾向，那么对于瑞典来讲，它的老龄化严重到什么程度呢？在瑞典，65岁以上的人口占到了全国总人口的20%。那么这个数据如果放在世界平均水平的话是多少呢？是8.5%。20%，8.5%，大家可以去比较啊。再看年轻的这一头，在瑞典，24岁以下的这个人口占到总人口的比例是29%，不到1/3。那么世界范围内的这个数字是多少呢？42%，基本上是一小半儿，29%和42%也是非常大的这个比例。那有人说，哎呦，老就老嘛，人口老龄化有什么可怕的？那我可以告诉你，人口老龄化非常非常的可怕，它可以带来灾难性的影响。第一，我们看啊，假设瑞典仍然是非常富足的国家，那么好，老人越来越多，假设你有钱，那么好，谁来为你提供老年的这种医疗服务呢？护理服务呢？各种生活支持呢？你是需要人力的。第二点是更接近于事实的一点，瑞典真没有这么多钱。因为在世界范围内来看啊，包括北欧国家，最幸福的北欧国家也都是这样，现在正在工作的人正在养着那些已经退休的人。那么现在工作的这些人将来要退休的话，谁来给他们负担养老金呢？是将来要工作的那些人。那么如果你的人口呈这种倒三角去增长的话，人口越来越少，那你的钱就越来越不够，劳动力也越来越不够。所以这个是一个很根本的一个原因，说，哎，为什么要从这个其他地方引入移民或者难民。
也的确有一些我有一些这个朋友就是在政府部门工作的，也是这样说，他这是他们有一些政党的一个计划，就是用外来人口来填补瑞典本国人口的不足。另外呢，你说人口老龄化有什么灾难性的影响呢？我们知道人老了很多时候就不爱花钱了，一方面不是说因为他节俭啊，不是说因为他节俭，为什么？因为很多时候老年人他的这个时间或者说他这种需求，他的各方面的欲望都在减弱。你比如说你给一个这个老奶奶说你买给你送给你一个这个 iPad 或者送给你一个特斯拉让你开什么，他们很多时候他觉得这个东西很好，但是他不能百分之百的去享受这个产品给他带来的快乐。那么与其说这样，那我就不如不消费了。所以老龄化带来的一个非常严重的后果就是需求减弱。为什么现在啊整个国际环境都是这样说啊，各个政府跟比赛一样的要降息，要开始降低这自己降低利率，然后降低汇率，为什么要这样呢？其实很重要的原因就是要鼓励消费，要刺激消费。那么他们最怕的一个是什么？就是由老龄化，人口老龄化带来的通货紧缩。通货紧缩这个词可能我们很多时候啊不是经常能听到，我们经常听到的是钱变毛了，钱不值钱了，这个东西变贵了，这叫通货膨胀。那么我可以在这郑重的告诉您，通货紧缩是比通货膨胀厉害得多的这个危机。比如在1930年代美国经济大萧条，其实罪魁祸首不是通货膨胀，而是通货紧缩。什么东西如果说这个价格它往上涨啊，这是应该的。比如说这是一支笔，这个笔比如说数量就这么多，但买的人也很多，那么买的人很多的话，需求在这摆着，那么它的价格慢慢的往上涨，这是一个非常合理而健康的这个事情。那么大家的工资收入社会收入也都会往上涨，这是可以的。但如果通货紧缩，你造出来的东西没人买了，这才是大问题。所以说各国政府都非常的害怕通货紧缩，也非常的想要用各种办法刺激需求，刺激消费。所以说我觉得整个欧洲政府引入移民或者难民，这也是一个重要的考量因素。另外呢，我们还要看啊，归根到底啊，我们说什么东西不能只讲理，还得看数。瑞典现在在老龄化这一块，不只是人老龄化的这个人口非常多，另外一个他们的这个钱也非常的不够。有一个统计啊，这个统计是2015年3月份瑞典电视台 SVT 报道的，说在瑞典的这个老年人人口当中，咱们刚刚说人口比例是20%，瑞典人口如果是1000万的话呢，那么有200万个人已经是65岁以上了。那么在这群人当中呢，至少有25万是属于贫困人口，属于低收入人口。那么每年瑞典政府呢，给这些低收入人口的这个津贴补助啊，一共预算是45亿瑞典克朗。那么平均算到这个25万个贫困家庭的这个老人里边的话啊，25万个贫困老人手里的话，不到1800克朗。所以说我们有的时候也能听到说，明明这个听说瑞典的这个老年人生活很幸福啊，生活很奢侈啊，为什么还能看到这种离奇的现象啊？就是这个老人领了退休金和补助之后，消费半个月钱就用完了，剩下半个月得节衣缩食。甚至有一个老太太，我听说一个老太太几年的时间不敢买新衣服，看好一个包包啊，一个这个好像是一个英国品牌的包包，看了几年每次都爱不释手，但是买不起。这个和我们平时想象的瑞典老人的幸福生活是不一样的。所以说归根到底，这个钱的问题是非常重要的。所以说为什么瑞典要引入这么多难民或移民？第一点我觉得是一个经济需要，人口需要，钱的本质的问题。第二个呢，瑞典政府其实是过去有过成功案例的，就是在引入难民方面有过成功案例的。当时90年代的时候，瑞典也出现过劳工荒，很多蓝领工人他这个劳动力不足，那个时候正好赶上这个欧洲的这个东欧的这个战事，比如这个南斯拉夫等等这个战事，从当地引入了很多东欧的这个难民。这些难民呢，他们迅速地融入到了社会，然后迅速地填充了瑞典当时急需的这个劳动力的不足，把这个社会问题解决了。所以说瑞典人觉得，我们从那儿引入一些难民，然后补充到本国里面，这是可以的。另外一个呢，就是瑞典其实他也有一点小小的这个野心，
就是他希望自己的这个中间路线啊，我们既不是纯粹的资本主义，我们也不是共产主义，我们走的是中间路线。那么好，我们要输出我们的中间路线的价值观。比如说我有瑞典朋友就告诉我说，我们非常希望，哎，我们从北非从非洲吸收过来的这些难民，他们之后再回去可以向他们本国和当地人民输出我们的价值观，这个中间路线的价值观，他觉得是一件好事，所以这也是一个很重要的原因。第三个呢，应该说这种关注别人、关心别人、关注世界上的弱者，然后想办法去帮助他们，这个是瑞典人的一个普遍的一种心态。甚至在直到今天，很多瑞典人都以为，哎，除了瑞典以外啊，其他世界上很多地方的人还生活在水深火热之中，哎，我们必须要去帮助他们。所以我们在大街上经常可以看到，哎，我们应该这个，哎，救助儿童，帮助弱者，甚至有很多父母，哎，自己不要孩子，就到第三世界国家去领养孩子。这个大爱其实是有一定的民意基础的。大概在3周以前的时候，我看到这个哥德堡的报纸上写着，当时有5名来自阿富汗的难民要被遣返，然后在哥德堡的机场就有很多瑞典人啊，组织了一定规模的这个抗议活动，他们举着牌子说瑞典政府已死，他们说今天我们愤怒，明天我们战斗，就是说他们是不希望这个难民被遣返的，他们是真正的是想去帮助这个难民。然后呢，他们之间相拥而泣啊，觉得这是一个很无奈的抉择。我觉得这是一个非常鲜明的一个写照，就是在瑞典的确是有这么一批人，他们是拥有大爱的。那对于这些人呢，我们说啊，我们从来不可以怀疑或者说质疑他们的这种大爱，人有善心有爱心，这个是对的。但是世界的环境是多么的复杂呀，在这个世界上，难道所有的好事都是由好人做的吗？难道所有的坏事都是由坏人做的吗？我记得哲学家康德说过，说上帝啊，请给我一双慧眼，让我识别那些在善意人当中的有可能给我带来的伤害，那如果是恶人给我带来的伤害的话，我自己倒是可以想办法去提防。也就是说，很多时候这种大爱会不会带来这种灾难性的影响呢？啊，我们在这儿留一个疑问啊。那么第四点啊，说为什么瑞典政府要引入这么多的难民，其实有一个很尴尬的一个原因。我们知道瑞典是一个工业强国，那么作为一个工业强国，它有一个衡量的指标是什么？就是它的这个武器生产能力。瑞典从自动步枪到坦克到飞机都有完整的这个军工体系。那么好，瑞典它的这个人口在占世界多少？可能这个也就是千分之二不到的这个人口，却输出了全世界武器出口量的2%以上。所以这是一个很尴尬的一个局面。所以有些人就说，哎，你作为一个中立国，你输出了这么多武器，你好意思吗？然后瑞典政府说，马上说，哎，我不好意思，这个我还真不是我开玩笑啊，的确是这样。在90年代初期的时候，那个时候那个南斯拉夫内战，两个帮派都拿着瑞典生产的自动步枪 AK5， 然后这个在国际上引起轩然大波。哎，你作为一个中立国，你生产的武器让两边都在用，你是怎么做的？你这个太让人觉得不耻嘛，这个事情。然后让瑞典政府当时自己来形容这个事情，我也是非常的羞愧。所以马上啊，紧接着瑞典的外长就宣布，我们要从当地吸收大量的难民融入到我们。所以说这个是一个惯例了，只要说瑞典这个武器卖到哪个国家比较多，然后可能就会从哪个国家吸收更多的难民，在这个舆论上，在国际舆论上达成一个均衡的一个局面，说哎，我们帮助了这么多人，那我们适当卖点东西那也是可以的吗？是这样。但是呢，咱们得说这个道理啊，在逻辑上有一个原因，有一个这个说法叫做原因的原因不是原因。就好比说有一个歹徒在超市里买了一把水果刀，上街见人就砍，那么这个时候超市应该为这把水果刀负责吗？咱们应该说不是这样的。另外我再举一个极端的例子，比如国内那就两个帮派，比如南斯拉夫或者中东很多地区呢，就是要打仗，如果他不买你瑞典的武器，他会不会买其他国家的武器呢？应该会啊。如果他没有武器，
他能不能拿起棒子去打呢？他也会，甚至拿起石头去砸呢？他也会的。所以说我觉得，哎，瑞典的这个在考虑国际舆论的这个是一个无奈之举，明明自己不是理亏的一方，却要把这个理补上，但是这个补是用谁的钱来补呢？是纳税人的钱。包括上一点我说，虽然瑞典很多人有拥有大爱，他希望自己可以接受更多的难民，去帮助更多的弱者，就像这个英国的这个Harry Potter 的那个作者 J.K. Rowling 一样，他自己就是非常的欢迎难民。然后有人就跟他说，那你能不能把你家这个大别墅让出来呢？你家这个大别墅一共有20几个房间啊，你能不能让他们住满呢？这个我们不知道，但我们还是不去怀疑这些拥有大爱的人，但是我们还是得说钱由谁来出。那么钱由谁来出呢？我们可以看一看，我这有几个数据。在2015年的时候，瑞典的财政报告里面，财政预算里面，当时对这个难民这一块的这个支出，应该说移民这一块的支出，但是我们之前已经提到了，在瑞典来看，难民和移民是不分的。那么作为普通的移民来讲，比如说我们在这儿工作的华人，在这儿自己自雇或者当老板的这种华人，他们是不需要有那么多的开销的，最起码住房你不需要自己，然后你的这个低保什么的基本是没有的，你一般都是大企业里面工作的嘛，一般是没有这个问题。所以说我直接可以说，这个在这个移民的这个财政预算里边，大部分应该是还是针对难民的。那我们看看这个数字是多少呢？2015年财政预算里边，针对移民这块的这个支出是174亿瑞典克朗，174亿。那么我们也可以看到啊，174亿里边，住房这一块是最大的，108亿。然后这种行政工作啊，这个移民局的这个工作人员，各种行政开支等等，有的是45亿，有45亿，有4亿、5亿等等等等，这都是零头了，可以不算。但是总共的预算是174亿，这是2015年。那么2016年这个数字是多少呢？涨了。2016年的这个财政预算里边，关于移民啊，关于移民这一块的这个财政预算是194亿。我们说194亿，大说出来大家没有概念，那么它到底应该是这个是多还是少啊？那我们得看一看，在瑞典，每年的这个我看看医疗开支在这儿没有啊？在医疗开支啊，瑞典每年的这个医疗开支预算是692亿。我这张纸大家可以在网上，在这个瑞典的政府官网上就可以找得到啊。我们说医疗开支是692亿，然后移民开支的这个预算呢是194亿，然后国防开支，这应该是非常大的一块开支了，是多少？488亿。这是很高，这个是正常的。那么这个政府的这个平时的这个比如警察、司法部门的开支呢是415亿。那么难民开支我们看啊，194亿应该是不少了，对吧？头一年就是2015年是174亿，到了2016年的这个预算呢变成194亿，应该说是不少了。但是诸位，你们知道这只是一个预算，实际上开支是多少呢？我昨天刚拿到的这个数据，这是有朋友内部啊，就是他们这个政府内部开会的这个数据暴露出来。2016年针对移民的这个真正的开销，总开销是504亿。504亿，这意味着什么？504亿已经超过了司法开支，超过了瑞典的国防开支48亿，480亿，移民这一块的这个开支是504亿。那么好，这个钱都去哪儿了呢？我们得看啊，给大家看另外一个数据。这个表格呢，是每个国家公务员占到总劳动人口里面的比例。我们可以看到，瑞典的公务员比例是28.1%。那么我看之前的数据，大概2011年的数据是26%几。那么现在这个数据是2013年的，这个是国际经合组织的数据是28.1%，这个是国际劳工组织的这个数据是28.9%，这是2014年的数据。也就是说，每10个工作里面的人，至少有超过2.5%都是政府官员。那么好，
这个我想我们就可以找到一个答案了。这么多的开支可以养活多少移民官员呢？可以养活多少公务员呢？我们知道瑞典公务员的这个开支一般来说是比较低，这个不算特别高的，但是通过这么一笔庞大的这个财政预算可以解决这些人的就业。有人会反驳我说，哎，不对呀，那你看这个公务员他拿到工资他也要纳税的呀。那我想跟你说，你骑个驴，你背这一包面，说因为我背了这包面了，驴的重量就会减轻吗？当然不会。税是由创造财富的人来交上去的，是纳税人交上去的。虽然你政府人员也是纳税人，但你不是创造财富的。任何一个国家的政府都是靠税收来养活自己的，这点你必须要承认。那么另外呢，啊，除了这个政府官员以外，我们看难民吸收到了本国之后，他住在哪里？需要搭建难民营吧？他们吃什么？由供应商去提供啊，有这个超市等等，这个蔬菜水果上去提供。那么他们通信用什么？打电话用什么？通信商的服务等等等等，他们是要消费的。那么他们为他们提供服务的是什么人呢？是瑞典的大商人们。所以说难民一涌入，直接就形成了一个什么，哎，我直接把钱从纳税人的这个口袋里面啪掏出来，放到谁的口袋里啊？放到这些大商人的口袋里边。那你说如果你作为商人的话，你是欢迎这些难民还是不欢迎呢？我可不好说啊，但这的确是一个现象。然后呢，作为政党，其实很多时候他有一些其他的考量啊，我认为是这样的，因为在美国就是这样的。为什么说这个民主党喜欢从其他国家引入移民，尤其是非法移民呢？因为这些非法移民来到了这个国家以后，他们是需要帮助的啊，需要政府帮助，他们认为他们需要被帮助。我们不是说他们真正的，我相信也有很多在美国偷渡的人啊，黑在那里的人，人家是可以自力更生的。但是作为民主党的人不这么想，他说，哎，这些人都需要帮助。那么帮助久了，哎，我给你吃，给你穿，给你住，那么最后你会怎么样？你还会到社会上去自力更生吗？不会了。那你会依赖于我的给你提供的这个福利。那么好，那你在投票的时候你会投给谁啊？你把这个关键的一票，你是投给让你去找工作的共和党呢，还是让你继续在家里边享受福利的民主党呢？当然是民主党了，因为离了他我可能就活不了，人养懒了，已经懒起来了。所以就是对于这个投票这一块，就是在这个选民支持率这一块，是不是也是瑞典政府引入难民的一个重要原因呢？而这个是我在节目里的一个猜测啊。所以我说啊，以上呢就是瑞典政府接收这么多难民的这个种种要素，我跟大家分析了一下。第一个呢就是钱的需要，人口老龄化，人口结构的需要。第二个呢就是过去有过成功案例，因为从这个东欧国家吸收过的这个哎素质还不错的这个难民，然后及时的补充了瑞典的这个劳动力。第三个呢，的确是瑞典民众就拥有这个大爱的基础，喜欢帮助别人。那么第四呢，就是我说的那个瑞典作为武器出口国，作为一个工业强国的一个尴尬，他希望在国际的这个舆论上面达到一个均衡。那么第五呢，就是难民背后是不是有经济考量，不管是对政府官员也好，对公务员也好，还是对这个瑞典的大企业来讲，是不是有这个利益考量。那么第六点呢，就是说有没有政治考量，就是这个选票的考量，就是说让新进的移民能够支持给他们提供更多福利的政党们，左派政党们。那么这个原因啊，我就想先讲到这个地方。那下面啊，我想换一个这个角度来看啊，说很多时候我们说难民好像越来越多，然后这个治安情况就越来越不好了，这个两个是不是存在必然的这个相关性呢？我们说不一定，不一定存在这个必然的相关性，但是我们可以进行逻辑上的推导。我举个例子啊，比如说深圳刚刚改革开放的时候，也会涌入了很多所谓的移民，都是外地过去的这个外来户。那么这些人去的时候，他们有被包养起来吗？他们如果没有地方住的话，有人给他们搭建营地吗？有人给他们分发补助吗？
有人给他们发电话卡吗？什么都没有，他们必须要怎么样？自力更生。自力更生，要去工作。那么作为难民其实也是一样，如果他来到了一个崭新的环境，如果他不需要工作，不需要自己付出努力，那么好，他就可以生活得不错。那么我们想，不只是温饱思淫欲啊，温饱之后会不会滋事呢？会不会拉帮结伙呢？是吧？有这个可能性。另外我们说，难民断了。好，谢。啊，因为刚刚录的时间到了啊，我们需要这个重新在这个接上。刚刚我们讲到，作为难民，他离开了战火纷飞的这个本国的家乡，然后来到了一个安全的地方。其实他最根本的需求是什么？是享受吗？是享乐吗？不是的，他是为了生存。那么他在本国的时候，如果他不工作，会有人给他提供福利吗？没有的。所以有的时候人是会变的，会去宠坏的。比如说他在逃难的过程中，他想，哎呦，如果我能活下来就可以了。但其实难民们真的未必是这么想的。如果想要活下来，那他们到土耳其去不就好了吗？躲在希腊不就好了吗？那为什么要到北边来呢？跋山涉水到德国，到瑞典，有些到德国还不满意，说我一定要到瑞典去。为什么？就是因为待遇好嘛。人往高处走，作为难民来讲也是一样。而且这个待遇是怎么样的？是免费的，是由纳税人的钱一点一点堆起来的。所以我们说，免费的东西是这个世界上最贵的。而且善意呢，未必有真正的这个善果。就像我刚刚提到的，说这个世界上的好事难道都是由好人干的吗？坏事真的是全是由坏人来干的吗？那我可以在这儿奉献出一句话，通往地狱的阶梯，第一个台阶往往是由善意搭建的。所以说未来欧洲的局势到底怎么样，我们不好说，但是我们真的是有点乐观不起来。那有人说，哦，那这个难民问题这么严重啊，也有这么多滞留的。你看去年2015年前年啊，一共在瑞典就有16万份申请。那批过了多少呢？批过了可能这个几万都不到吧，这个具体数据我忘了。那滞留的这些人，你需要养他们吗？当然需要。这些人是现在是吃在瑞典，住在瑞典，消费在瑞典的。那你说这些人会不会存在这种治安隐患呢？当然会。比如这次斯德哥尔摩的这个撞车，这个卡车的这个袭击案就是这样的。这个人就是16万申请难民当中的一位，因为他一个多月以前被驳回了这个难民申请，所以他啊以各种名义，我说了，宗教还是那个宗教，他就跟机器猫的这个口袋一样，他想从里面掏出什么东西来，哎，他说让你热爱和平，他就可以让你热爱和平。那么他想从宗教的这个口袋里面掏出一个，说我让你去杀人，去杀异己，那么他可能就会去做。宗教只是个幌子，真正的是什么？我从经济学的这个角度来看，一切都是由利益构成的。那我们说，难民这么高风险，我们有没有可能遣返呢？很多人平时就问他，怎么犯了错误的这种这个恐怖袭击的啊，这种这个在街上小偷小摸的这种强奸犯等等，能不能遣返啊？太难了。为什么？因为遣返是需要一个关键角色，接收国。也就是说，我们从瑞典让他们回去，但回哪儿去呢？他说他们是阿拉伯的，阿拉伯有那么多国家，他是哪个国家的呀？他在逃难过程中，他买了几本假护照，你知道吗？他的哪一个身份是真实的，你知道吗？你不知道。在这个地方，我还要插播一个小事儿，也不能说是小事儿吧。就是一个平时很多人对瑞典的一个误解，就觉着瑞典腐败率非常的低啊，没有人腐败啊，一说这个清廉指数，瑞典的都是高居榜首，基本上是全球最清廉的国家。那我们说真的是这样吗？我做过一些研究啊，结果发现瑞典它的腐败和中国的腐败不一样。比如说有人就反驳我说，你什么时候看到瑞典的这个官员能从家里面搜出来几百万上千万的财产呢？啊不，咱们的这个腐败方式不一样。我说瑞典的腐败它是什么？它是制度性腐败。什么是制度性腐败呢？
就是所谓合理合法的这个腐败。比如说瑞典的这个官员，他吸收了这个难民，他需要工作，那么好，过去负责这个难民工作的这个部门可能只有一个人，那么他可以用他的权利怎么样把这个工作职位复制成10，就招进来10个人，安插的有可能都是自己党派的人。再举个例子，前一阵子瑞典最年轻的这个部长是教育部部长，只有多大，27岁，因为从丹麦回瑞典的时候酒驾被警察查到了，这算是一个政治丑闻嘛。然后很多人说，哎呀，这个这么年轻漂亮的部长啊，这个被抓到了，这个社会舆论也很大啊。然后这个部长呢就觉得，哎，顶不住这么大的压力，我就辞职了吧，跟首相商量了，他们是一个党派的，跟首相是一个党，都是这个社民党的，我就辞职了吧。那么好，你是辞职了，但是你过去的这个事情呢，就应该让人去深挖一下嘛。这个最年轻的这个教育部部长，一个女教育部部长，她的年薪是多少呢？折算成美元的话是19万美元一年，大概是19万美元一年。这个是什么概念啊？美国总统的这个收入是多少？是40万美元。他这个收入直逼英国首相的这个收入啊。不止如此，他在当教育部部长的时候，把瑞典的一个教育部部长的位置变成了几个？变成了3个，也就是说他凭空创造了另外2个教育部部长的空缺。按照他的说法是我们各司其职，但实际上呢各自渎职差不多，但即使是这样，那两个人也拿到了相应待遇啊，也安插了自己同党派的这个幕僚啊。然后他因为一个酒驾的事情，可能让中国人觉得，哎呦，这么一个小的一个事情就让这么大的一个教育部部长就落马了，你说这个瑞典你多清廉啊，真的是这样吗？他的渎职算谁的？他在任期之内无所作为，谁来买单呢？恐怕最后吃亏的只有纳税人，只有真金白银付出钱的这些纳税人。啊，这个插曲插的可能有点沉重啊。那刚刚我们讲这个遣返了，我应该说遣返难度非常非常的大。那你说把这些人关起来吗？把这些这个犯了罪的这些这个移民或者难民关起来吗？我们过去可能有朋友看新闻都会看到，整个北欧国家的这个监狱是什么样的呀？基本是花园式的学校啊，你在里边有吃有喝有书念，还能怎么样？还能上网，还能打游戏机啊。啊，过去就有罪犯那个抗议嘛，说你们要把这个 PlayStation 2的这个二代的游戏机升级成3代、4代才行，你这个游戏都太老了，我们都不愿意玩了。这是瑞典的这个监狱的情况。大家不要觉得这个东西啊太幸福了，犯人都这么幸福，而且这个国家都没有死刑，哎，是这样吗？这都是什么真金白银啊？监狱难道不是钱吗？不需要开支吗？不需要养着这些人，然后养着庞大的这个官僚体系吗？行政体系吗？它是需要的。所以说瑞典的这个小车拉着瑞典这个小马啊，拉这个大车拉到什么程度啊？之后怎么样？我们现在应该说都不好说。另外在这儿啊，我想再插一个稍微轻松一点的这个小插曲，借鉴一下英国的这个反恐经验。过去英国也受到这个恐怖分子的这个，尤其北爱尔兰军啊等等这些困扰。他们啊，花了大量的力气，情报部门花了大量的力气去找，哎，恐怖分子在哪里啊？我们应该怎么样去排查呀？因为我们知道恐怖分子很多时候是藏在人群里的，他不犯事的时候他跟你我都是一样的，他犯事的时候突然来了一下，在人多的时候他会形成一个成本非常低然后效益非常高的这样一个袭击行为，太难查了。你说根据他的种族来，年龄来，根据他的这个受教育程度来，等等等等，后来都查不到。最后这个问题是谁来解决的呀？是经济学家解决的。经济学家分析了什么数据呢？他们发现啊，因为在英国那个国家这个福利当然没有瑞典好了，那么在这种发达国家啊，像英国像日本这种发达国家，然后福利又不是那么的完善的话，民众需要买非常多的什么保险。也就是说这作为一个成年人，他为了自己负责，为了家人负责，他也要去买保险。但经济学家突然发现，哎，凡是这个
做恐怖袭击的这些人都是提前一年，至少一年就把所有的保险都停掉了。因为他知道虽然这个恐怖袭击也算是意外啊，对于别人来讲是意外，但对于他来讲是不可能可以这个收回自己的这个赔偿的，所以他早早的就把这个保费停掉了。所以通过这一点锁定目标，然后进行排查，抓到了真正的恐怖分子啊，这个是一个稍微轻松一点的话题。那么好，借着这个4月7号非常沉重的斯德哥尔摩卡车恐怖袭击案啊，这块没有口误啊，我应该说是恐怖袭击案，因为在最开始的时候有人还说这应该是类似恐怖袭击案，因为大家知道在西方国家说一个事情如果是恐怖袭击那是很严重的事情，它是要对应很多事情的。那么最开始的时候瑞典的这个警察说的是类似恐怖袭击案件，但是在上个就是在周六也就是昨天，人们就是警察发现在这个卡车里边有自制炸弹，那么好，这个性质就可以确定了，那就是恐怖袭击。那么真因为这个恐怖袭击这个事情啊，让我们今天插播了这么长的一段关于难民、关于移民、关于福利、关于等等的这个很多沉重的话题。那么接下来呢，我们会谈按照我们的这个预定的主线去谈一谈在瑞典的就业情况，就是怎么找工作，然后瑞典的职场是怎么样的，就是瑞典职场面面观啊，我们一会儿再见。